各位好，欢迎收看正在直播的 TV 透。最近国家住建部向社会公布了城市管理执法办法的征求意见稿，征求各界的意见。这当中呢，有一条规定特别引人关注，这就是将城市道路违法停车的行政执法权交给了城管。于是很多民众呢特别关心，也表示担心，认为说这是不是会导致以后城管和交警执法会产生交叉，会引发出一系列的问题。我们今天呢也来关注，在直播当中您可以随时发表您的看法，将有可能获得门窗幕墙五金专家金刚狼公司提供的奖品。我们首先呢了解一下这次征求意见稿的相关内容。住建部近日发布了城市管理执法办法的征求意见稿，向社会公开征求意见。办法提到，城市管理的执法范围主要涉及住建、环保、工商、交通、水务、食药六个领域。值得注意的是，在城市道路上违法停车也被列入了城管执法范围。中国城市管理协会会长罗亚蒙介绍，这其中的城市道路指的是非机动车道，不过办法里的表述是城市道路，并没有明确是否是非机动车道。中国政法大学法治政府研究院院长王静波认为，不同领域的划分可能会引发新的权限交叉，建议执法范围应该更为明确，注意权限切割，划分权限应该进一步研究它的科学性。早在2002年，国务院就曾经明确，机动车道上的违法停车行政处罚权归公安交管部门，非机动车道上的行政处罚权归城管部门。但是因为涉及到利益问题，有些城市的公安交管部门交出了非机动车道上的违法停车行政处罚权，有些城市没有交出。这个就是征求意见稿的一个大致内容。大家最关心的一点就是这个所谓的违法停车的处罚权。刚才提到就是在过去呢，曾经国务院是把这个处罚权非机动车道上的是交给了城管，机动车道上依然是交警来负责处理。那现在这么一搞，会不会引发出混乱啊？季老师，你觉得？我觉得引发混乱可能是有它的道理的。首先，我们看到这个征求意见稿，它是由住建部来发布的，而住建部呢，它是一个部门啊，部门的行政规章，它对于其他的这种行政部门是不是有一个这样的约束性。再有呢，就原来我们有一个道路安全交通法，按照这个法律呢，我们的执法主体其实是交通警察、公共安全，就公安部门。那公安部他知道住建部的这个法律吗？他们知道他们权限应该怎么切割吗？如果没有的话，其实还是会带来一个困难。再有一个原因，我想可能就是因为之前的城管呢，他们在管理城市的这样的其他的部分，特别是在占道经营、在拆迁等等这样的领域中的一些的形象啊，已经会受到一些的影响。我们的普通的居民市民可能对他们的信任度啊，会有一些的折扣。那么在这种综合的因素下呢，当然这样的一个出台的意见稿啊，会受到一些的质疑了。对，的确啊，因为这次这个征求意见稿是住建部发的一个部门规章，那住建部和公安部是平行的两个部门，你的规章我公安部是不是认可或者是买账，好像都成问题啊。对，所以我首先担心的也是这个法律的层级跟冲突哈。你平行的，你怎么样去如何调解？你没有调解好，是不是最后这个还是要上升到我们李总理那边，国务院他来拍板来调解一下？对，来调解，不然你老百姓根本他自己就不知道我要找谁。而且这一次他主要说的是停车的问题，我们就撇开说在机动车上，那么停车问题你要想，我要处理问题肯定会碰到矛盾。那么假设小区里面车给你堵住的，你这回打电话不是打到交警，不是警察了，他就没有用强制执行力，你城管来了，那么他要拖走你，你打架了，你最后是不是还要警察出来，还要特警出来？你这些问题都要想清楚，不是说理论上写在纸上说城管你最后是不是要拿警棍要拿枪，对不对？要想清楚这些问题，也不是说是不是简单的写几个比方，就好比说是一个瓷器活给你了，对，但是你是金刚座吗？对，你要好好掂量掂量。这个薛律师，你觉得从法律角度来说，这里面会不会存在比方说两个啊平行并行的一个部门之间
这边是公安部，这边是住建部，两个规章怎么办？是这样子的，严格从法理上来讲，我觉得就是我们那个非机动车道的那个停车归给城市执法管理，可能在法理上是顺的，也是通的。可能它在国际我的其他国家或者发达国家也可能都有类似的这种情况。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现在讲到说你住建部发的这个文。那公安部严格来讲，它完全不用执行。事实上是你部门规定，事实上是对他没有效力。对他没有效力。那我们现在都不要讲了，就像我们现在律师做案件一样似的。如果说你公安部下的文，最高人民法院没有认，最后他最高人民法院不一定下面法官执行的时候，他不一定会执行你公安部的。他要什么，可能也是要最后就通过全国人大的形式下文的时候。另外一个就是说，你当你住建部有这种要求，说你这个贴单要归到你这边来，你要跟公安部协调完了以后，国务院统一发文下来。那国务院发的文，他公安部必须执行，啊，公安权也在，他对下里通也有约束力的。所以说，这个不是说住建部单独发文它是有效，公安部那边权力没有移交，你自己说我要行使这个权力，那没有用的。第三个问题就是说，即使从我们国家的城市发展状况来看，将来也许可能真的这一块是要移往这个城市管理这一块来做，那交警的权力会把这一些行政执法这方面逐渐移交，他专注于他交通事故的管理或者交通道路的一些管理方面去。但是这个移交过程中，我们也知道交警原来这些警察他都是基本经过警察学校或者法学院，经过法律专业专门培训，另外一个他们原来的队伍的建设和管理也比较严格，所以城市执法这一块将来也许要借这个摊子，但是在这方面的建设可能还是要进一步加强。这里面就牵扯到一个所谓队伍素质的一个建设。你城管现在队伍素质能够拿得出手或者说是过硬吗？能够承担起你去贴单这么一个工作吗？但是根据掌握的情况，就是现在呢这个征求意见稿是对城管的以后，比方说他的队伍建设、执法程序还有执法的方式手段，都做出了一些规范性的一些规定啊，我们来了解一下。首先是统一服装，意见稿提出到2017年年底实现执法制式服装和标志标识的全国统一。其次是行为约束，办法要求从事执法活动时应当不少于两人，并出示行政执法证件表明身份，还提出可以运用执法记录仪或视频监控等手段。第三是临时公干的不能够再成为托词，办法要求协管员数量不得超过在编人员，不得从事具体的行政执法工作，并规定协管人员从事执法辅助事务或超越辅助事务所形成的后续责任，由本级城市管理部门来承担。这里面规定的听起来好像还都比较详细，从服装标识到执法的时候要配备几个队员，包括什么执法记录仪啊、视频监控，包括临时工不能够再成为托词，都做出了一一规定。老寿，你觉得这么规定下来，这个城管队伍它的执法素质应该会好一些了吧？我如果严格看了这条新闻，我反而更担心。本来我是觉得说，如果朝大趋势，城市在发展，国家在发展，最后这个城市管理功能交给一个专门的城管部门，我是蛮认可的。但是如果看他这种姿势，你看他的服装，服装是很重要，但是是有那么重要吗？你去法国买个时装很漂亮，对我们有意义吗？对不对？你的形象不是重要啊，好，你的行为反而对我来讲更有意义。他反而是说可以，执法的时候可以用记录仪。我觉得这边应该用，不是必须，应该法律上应用就是必须要用，而不是说可以。我们见过很多最后引起冲突找不到当时的场景的那个记录，出现了很大的偏差，社会舆论等等的一边倒。为什么？就是你没有现场记录，你城管管的是具体的每一项吃喝拉撒的事，劳动人民的这种矛盾随时都可能爆发激化，对不对？你没有一个现场的一个录制，你叫做可以，可以就是随信性了，那我怎么信任你呢？对不对？到时候舆论是朝哪边走？你既然要把城市管理好，你首先要对自己，要对老百姓有一个交代，说你们放心，我们一定会秉公执法，而不是告诉你们，你们放心，我是很好的，很好不是你说的，是要让各种各样的科技手段配备还有措施来监督。
你先把自己放在一个阳光底下让大家监督，劳动人民才会相信你。好，我们来关注一下场外现在有一些观众发来的看法。一位朋友说，宁可交警增援，也不可以让城管扩权，就是宁可信交警，我坚决不信城管啊，更不能多部门执法，就是担心说是交叉执法，否则只会让执法者互相推诿。啊，另外一位说，如果没有交警部门配合，罚单就可能成为一纸空文。啊，如果需要交警配合，这种配合极可能会主次颠倒，也就是城管沦为了交通协警。啊，最后还是要交警出面才能够解决问题，你城管还是不行，就担心啊。还一位说，啊，违停贴单就像是打土豪分田地，大家都想分一杯羹，过段时间可能是居委会的大妈有空都可以出来贴单了。还一位说，只要他们执法不违反法律法规，就没有什么不妥，只要我们遵章守法，又何惧贴单呢？啊，也欢迎大家在我们节目的直播当中随时发表您的看法，您将有可能获得门窗幕墙五金专家金刚狼公司提供的奖品。刚才几位观众呢都表现了自己的担心，但是大家呢说到底啊，最大的担心就认为说把这个违法停车处罚权这个贴单交给城管，这是大家最大的不担心。嗯，这个很有道理。其实我觉得倒不用担心这个问题，其实就是说城管如果他真的是这个队伍啊，他建设好了，他的素质提高了，他的管理到位了，那实际上他贴单跟交警贴单都一样。嗯，你唯一的做法就是你不再违章停车啊，这是一个，所以我们不用担心。另外一个关于是那个是利部门利益的问题，其实很多年前那个法院、检察院、公安以及什么海关、什么税务，所有的部门罚没收入都是跟可能跟本部门利益有挂钩，也是若干年的完善以后，让他哎收拾两条线。嗯，所以说那个城管一样的，你现在交警这个罚没的也是收拾两条线，那城管也是同样是收拾两条线，所以说也不存在利益的问题。利益唯一我们担心的利益是什么？是背后的地方财政如果没有办法支撑某一个部门的这个经费的时候，可能会提出来说，哎，我罚没收了你多少进了我财政专户，我再拨多少给你。那这种现象是你政府背后的这个才对资金处理方式是不是合适的问题。是这个问题解决了，是对我们普通老百姓来讲，违章贴单都是一回事。有人说现在中国的城管有很多困境啊。那天我看了一个专题调研的材料，就提到了几个困境，其中有一个困境叫做舆论困境。是，就是我们所谓说刚才季老师提到嘛，就是现在城管的社会公众形象实在是不怎么着。过去一提到城管，总觉得说野蛮执法、不讲道理，或者是又打又什么推搡之类的东西啊。但是也话说回来，就是刚才也提到，城管面对的都是社会非常基层的一些群体，面对社会的一些很切实的、比较尖锐的一些矛盾，他们有的时候就是这么一个执法的一个条件或者是环境，当然也有本身队伍本身素质的一些问题。就像是薛律师，你不曾经也是鼓浪屿我们一位大妈舌战城管，当时你还帮着城管说了几句话，说他们事实上他们执法是有依据的，对，倒是大骂有点混淆了一些事情。对，所以这个问题呢，我们就要说了，就是要从城管队伍早期的建设问题。最早的时候，我们都知道警察呢，我们已经说了，要么是招干的，要么院校毕业的。那城管最早呢，可能是就是招工形式，或者是社会上招进来的，他最早的这个素质要求没有那么高。那也是我们另外一个呢，对警察的经费是有保障的，可能对城管队伍的一次经费，一次他们的待遇，他们的执法权都没有给予充分的一个考虑，我们没有充分的重视它。另外一个就是说，在一个城市，不管是说厦门还是全国各地，都存在这样一个问题，就是相关的执法部门都不想干的脏活累活一线的，比如说都推给城防，包括当时的拆迁问题啦，或者是基层的小贩问题啦，说等等。那你现在要看到了，比如说城管的一些暴力的一些东行为，在厦门，你看现在这个是。你看环岛路满街，整个环岛路都是小贩，城管的可能他一个他利益有保障，他的工资有保障，他反而执法有的时候变成不作为了，你知道吗？所以说通过这个征求意见稿，有人说看到了一个我们国家制度设计和建设的一个努力，对，换个角度呢，看到了一个城管队伍规范化、制度化建设的一个方向。打个比方，就像是过去我们人民军队嘛，是从农民军慢慢发展起来的，城管现在有点像农民军，要现在搞成正规军建设，恐怕也需要有一个过程啊。我们稍微休息一下，TV Talk马上回来。
城市管理执法办法征求意见稿出台，城管又添新职责，可以对违法停车开罚单，交警城管都能管，会不会导致重复执法？车主需不需要太紧张？城市管理又是否可以由警察一身担？ TV 头欢迎亮剑，城管开违法停车罚单可行吗？欢迎回到正在直播的 TV 透，今天我们谈到的话题是很多朋友关注的，就是这次住建部的征求意见稿准备将道路违法停车的处罚权是交给城管。那么有人担心，如果是交给城管，会不会引发出一些问题？大家可以随时发表您的看法，您将有可能获得门窗幕墙五金专家金刚狼公司提供的奖品。另外民众关心的一个问题就是，如果是城管可以贴单处罚这个违法停车，会不会导致他有利益驱动，出现乱贴单、乱罚款呢？但是根据我们了解到的情况是，我们国家的这个国务院已经有相关的文件规定，要求呢这个罚没收入必须和经费要脱钩。我们来了解一下。2015年12月31号，中共中央国务院关于深入推进城市执法体制改革、改进城市管理工作的指导意见正式发布，其中就提出罚没收入禁止和经费挂钩。意见要求按照事权和支出责任相适应的原则，健全责任明确、分类负担、收支脱钩、财政保障的城市管理经费的保障机制。城市政府要将城市管理经费列入同级财政预算，并且和城市发展速度和规模相适应，严格执行罚缴分离、收支两条线制度，不得将城市管理经费和罚没收入挂钩。各地要因地制宜，加大财政支持的力度，统筹使用有关资金，保障执法工作的需要。这个是国家有文件有规定了，就是罚没收入必须和你的经费要脱钩，要把你这个所谓利益驱动啊彻底给斩断。俊老师看完之后，你觉得你比如说城管以后贴罚单了，那这个钱怎么来收呢？是他自己收还是交警来收？我想可能按照我们厦门的一个惯例吧，就是来这个财政来收哈。刚刚我们薛律师也说到了，但是我觉得这个现在不是他的这个谁来收钱的问题，我觉得城管要贴单，很多的很大的一个焦点应该是我们的在顶层设计里面要赋予这个城管多大的权力，或者他的执法的这个权力的问题啊，就是包括我们刚才说的城管的一些很多矛盾。其实因为城管是之前没有太多的这种，他不是一个执行主体，他只是借法执法。它不是任何一个法的执行主体，它都是240多部法律，它是借这个法律来执行法律的。所以呢，就是包括我们的这个钱是收到哪里去，那大家对城管的一个不信任，或者说有一个质疑，就是你有这个权利吗？为什么可以给你这个权利？如果是住建部，仅仅是住建部本身的这个条例的话，我觉得可能还是没有什么说服力的。我是想在厦门我是很放心的，厦门呢肯定它一定是收这两条线，而且厦门的法院啊，你看很早就收这两条线了，也就是说法院收多少诉讼费跟法官的工资待遇没有任何关系。所以我就觉得因为这个原因，厦门的司法状况就明显好于全国。所以有时候我们回过来在厦门做律师是一种幸福，生活在厦门有的时候也是幸福，尽管可能也有这样那样的问题，但跟全国相比，原因是什么？他的财政局一直收这两条线，而且他没有背后有利益的问题。那城管我也相信有这个问题，不存在说两个部门交叉的问题。我是觉得是这样子，其实老百姓呢以及在想说钱要到哪里去，我们不如告诉老百姓，直接说老百姓担心的是钱不能到哪里去，钱不能到那个城管自己的口袋去，对不对？这个很重要，到他自己口袋去我们是坚决反对的。那至于说你说要到财政啊，还是要由法院同意来收等等的，这个都 OK， 好说，你只要到时定一个非常非常好的，然后你公开大家一看，哎，有监督就好了，对对不对？实际上还是那句老话嘛，就是一个好的制度设计和建设使人向善，如果是坏的制度一定是使人出现问题。但是这个我这里面要补充说，我说我对厦门特别放心，但是我们国家地域很辽阔，但是很多落后的地方它财政没有能力支撑所有的部门的经费，那这种情况就很难说。所以说它明的看也是进财政账户，严格按中央文件执行，背后也许它真的存在着挂钩的问题。对，我们再来关注场外互动的情况。一位朋友说，不懂交警的职责，为什么要推
给城管，怕城管太闲了吗？这个话好像也不能简单这么说啊，因为这是一个涉及到城市综合管理的问题，就所谓的术业有专攻啊。还一位说，城管也该出手了，还市民一个畅通无阻和安全的人行道，赞啊。他认为说，现在这个非法停车在人行道上好像显得是比较多，而且呢，有的时候交警在执法的时候好像有点顾不过来啊。还以为说，怎么又是你什么都管却什么都管不好的部门呢？你的权力又膨胀了，真的是想不通，交警干嘛去了？晕啊，有赞就晕。还以为说，职权交叉一般都会造成收钱的是一窝蜂，办事呢就踢皮球，就担心呢、啊，好像是收钱贴单的时候都非常踊跃，但是如果一旦涉及到有的时候不是很清晰，比方说你执法的权限不是非常明确的时候，双方就你推我，我推你，老百姓车主就苦了。这个老寿你担心吗？我真的不担心。其实我从更高的层次，从整个国家现在大面积的在那个发展城市建设，包括农村现在的城市化，我觉得其实这是个好事儿啊。我们不应该只是说什么用最好的电脑，用最好的手机，国外已有的我们甚至都技术超过它，我们在城市管理水平也要达到这样高的水平。那么我相信，你看以前有我们建立了中国人民公安大学，我相信这一次下去搞不好以后就会成立一家最重全国最重的中国人民城市管理大学，对不对？这把所有这个队伍那么重要，把它成为一个非常专业化的一个专业来管理，以后大家就放心了。这城市管理成为一个非常专业的。有人提到专业，就有人建议说，为什么不搞一个城管警察，干脆全部是警察系列不就算了吗？我不要再赶出一个。我也是在想啊、哦，以前我记得我小时候我们看书也好什么，以前有严警，对不对？哦，就是抓人。税警。有税警，对不对？然后你一看，你要出现这种问题，就是警察，为什么警察他有强制力？有带枪哦，有那种公权力在。那你如果是完全把城管归入到警察里面，其实我想也不是不可以。那么你里面再分什么大队什么大队，全部是统一着装人民公安，然后什么什么大队什么大队，你出现什么问题直接派谁来？你老百姓看到也是一种管理，对啊，你看到警察这就是一个大警察的概念，还是一种小警察概念？因为我们一般的警察，它是国家机器的一个组成部分，可能更多的是为了国家的稳定与安全来做一些的努力。而这其他的像这个像道路交通啊这些，我觉得可能从这个总体来说，如果是小警察概念，他们是不应该去管的。一般性的社会管理。如果是大的警察的话，对我们是说社会治理，现在我们讲这个概念的情况下，可能慢慢的呢，就是。城管的这种的慢慢的壮大，但是我还是要坚持，就要给他们赋权力，否则的话呢，这个都是虚的。对对对，我觉得刚才季老师讲的就非常那个的，他这个城违章停车是叫城市治理范围，你说警察是什么？行在带有强制力的一个国家机器，所以严格来讲，在西方社会和国那个城市化的过程中，它大部分是警察权力只限缩在一定的范围以内，而城市跟普通老百姓接触的这种城市管理，它是归为城市执法范围以内。我觉得这是一个将来的一个发展方向，而且中国这么多年的发展，也有城镇化的道路还在走，城市的发展也很快，城市执法这个环境，我想将来就像老寿说的，可能我们国家有。非常知名的城市执法管理学院或者大学出来，培养这一类关于城市管理的一些高端人才来。这里面是不是就涉及到一些理念问题？比方说，你是怎么来看待这个警察？它是一个什么样性质的一个部门？它是一个强力的一个国家权力部门呢？还是说它把很多社会管理的这些功能或者职能也整合进去？如果说你强调说它只是一个强力部门，那么一般性的社会管理或者是治理啊，交给一般性的一些社会管理的或者是服务机构，这就是一种管理的思路。对，而且现在为什么我先想到这个问题，我就说我在多年前去新西兰的时候，就看到就是说我们有个同事在新西兰，他正在考取他的律师证，他就说在新西兰的时候，你房屋过户也不需要交到政府部门，他就是律师直接就可以过户，律师的电脑上操作一下，你要办离婚登记也是律师直接在他自己电脑上，但是你要取得律师资格难度就很大，就比我们中国要取得律师证可能更难，但是他律师的权力就很大，也就是说社会就有社会管理，社会组织机构自身管理，不需要都要用国家机器的权力部强力部门或者权力部门来进行管理，要学会民间社会自治这样子。对，等于说可能在以后更多的社会领域，就公权力的管理慢慢的向回收缩，对，而是社会的管理或者是自治，然后慢慢的弥补相关的这些
管理的，因为很长的被管理者的水平要达到一定。如果你管理的是一群那个。